都找仔細了。打开箱子，仔细找找。是，夫人。放到哪儿了？到底放到哪儿了？哎呀，这如何是好？哎呀，这到底放在哪儿了？你到底放在哪儿了？啊？哎呀，在哪儿呢？哎呀，夫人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！吓死我了！这个可千万放好了，切不可丢了。什么东西不可丢啦？姐姐，是你啊，嚇我一跳。妹妹，你听没听说過有關符节的事情？怕什么？你的符节不在這兒嗎？哎呀，虧得找着了。你說我到底帶哪隻啊？姐姐來得正好，快請坐。你快幫我看看，哪隻釵更配我的新衣裳啊？妹妹生的國色天香，配什麼都好看。總是這麼說，聽得我耳朵都起繭子了。哎，這是上次你母國送來的禮物吧？是啊，還是上次重陽我給父母親送禮，母親專門派人從母國送來的。妹妹真是孝順，定是常送節禮回去吧？你不說我差點忘了，父親的50歲壽辰快要到了，我得準備禮物讓他們送過去。妹妹的銅符節還在嗎？自然還在。背到哪兒了？岂曰无衣，与子同袍。王於兴師，修我戈矛，與子同酬。好玩。回去背書去。我不，我和姐姐一起玩玩。我不是在玩泥巴，我是在做重要的事情。哦，你做的是什麼？那麼重要？我做的是符節。做符節有什麼用啊？做符節是為了找人，找我們的敵人。我們的敵人在哪？在這宮裡，藏在看不見的地方。小冉幫姐姐找，好不好？好啊。不過姐姐先要考考你的功課。首先你要明白你剛剛背過的《無衣篇》的旨趣。這首詩講的是什麼？說的是秦人征戰，興王師修戈矛，在戰場上與戰友們分享同一件衣裳，他們同心協力，一致對敵。請問魁姑在嗎？你找他何事？我來找他借個繡樣。哦，他在屋裡呢。我也來弄一個。什麼？符節？是啊，姐姐，妹妹剛才聽下面人說，羋月正在會院裡做符節。他還沒完沒了了。姐姐，他拿泥巴做符節什麼意思？估計他是想用這種方法回憶起符節上寫的什麼字。姐姐，那可怎麼辦呢？采凡，奴婢這就去辦，速去速回。是。姐姐，你笑什麼呀？你剛才跟我說，羋月他偷做符節。是啊，偷做符節這事兒，說大可大，說小可小，這可是個機會。姐姐的意思是，我美人不是讓你去他那兒看他新做的衣裳嗎？是啊，你何不即刻就去？妹妹明白。魏良人，大监。魏良人近日很忙啊。大监也沒閒着。年紀大了，
趕不上年輕的時候耳目那麼靈光了。大奸說笑了，這宮裡的哪件事兒能瞞過大奸的眼睛？哦，那魏良人倒要跟老奴說說一两件了。大奸定是知道，宫裡這些日不少人为那同福节睡不着覺呢。王后，你都绣了一上午了，还是喝点热湯，吃點點心，歇歇吧。這件玄緞是大王在上元節祭祀時要穿的，我得趕着做出來。這些事情交給縫人繡娘來做就行了，王后何必把自己弄得如此辛苦？這是我給她做的第一件衣裳，從頭到尾我都要親手做。你說，她穿上這件衣裳，會不會記得我的心意？那是當然。王後，什麼事啊？國美人來了。請她進來吧。是。拜見王後。不必多禮。珍珠，賜座。是。不必了，王後。臣妾來這兒不是為了閒坐，而是為了幫助王後追查要案，整頓後宮綱紀的。哦。國美人請說。王后雖然剛剛開始主持後宮事務，但是宮中的規矩大約也是知曉。王後請看，這是何物？這是出入秦國城池和關隘的符節。進宮後，大王也給了我一枚。那王後一定明白，朝廷符節在秦國宮中是頂要緊的東西，私自授受他人，便是砍頭之罪。